我们刚所看到的苏格兰的问题，那么本来李柱铭很希望英国可以介入中英联合声明的时候英国对香港的保证，但英国现在自顾不暇，他面对的是苏格兰要独立。而苏格兰为什么在这一刻独立呢？当然跟金融海啸、经济大衰退有关系。经济大衰退之后，非常多的国家都开始面对，有的是民族国家独立的运动，或者是极右派的崛起。那另外呢，就是反对移民。在美国最近其实出现了一个非常可怕的政治现象，所谓的茶党。茶党呢，在这次金融海啸里头就变成一个新崛起的政治力量。我们过去这几年所看到的，美国经常发生国债危机、预算赤字危机，那堂堂全世界最超级大国，它的整个中央机构、皇室公园根本都是几乎关门的状况，就是因为茶党在众议院里头的背梗。共和党最后思考，茶党即使在他们原来共和党的内部占有一定的份额，可是在美国不可能占50%。如果共和党继续附和在内部的基本教义派的一些主张，就是他们的茶党的话，那共和党一定会失去2016年底的总统大选。所以最近共和党改变了妥协的策略，他决定跟民主党在众议院里头不再跟白宫作对。那么因此我们就不再看到美国出现像去年或是前几年出现可笑的华盛顿危机。但是这也使得共和党内部的政治版图在这个礼拜出现了一个地震形态的变化。美国非常著名的众议院，也可能被认为是未来美国众议院的第二号人物，未来的众议院的领导者，他的名字叫康托尔，居然在共和党的初选当中输给了一位经济学家，他是茶党的代表人物，他的名字叫 David Brett。 David Brett 的主张呢，就是根本不应该支持这么高的国债，然后政府非常高的社会支出是在养这个国家的寄生虫，他们是反对社会福利的。然后呢，他们认为在移民的问题里头，共和党本身呢也是背叛者，因为他们是坚决的反对移民。某个程度来讲，美国的 Tea Party 呢，其实就是白种人至上主义的一定程度的政党。那么这使得美国的共和党引起了重大的政治变化。Disappointing, sure. But I believe in this country. I believe there's opportunity around the next corner for all of us. 他的背选无疑是美国今年11月其中选举前最大的国会地震。共和党众院二号人物、多数党领袖康托尔，在6月10号维吉尼亚党内初选中意外败给名不见经传的茶党候选人布拉特，成为首位在初选败阵的国会多数党领袖。华邮形容康托尔瞬间葬送了政治生涯，纽时则说这是康托尔的惊人挫败。败选翌日，康托尔宣布辞去多数党领袖一职，仓促下台。Did you kind of look in the mirror before you went to sleep, if you went to sleep last night, and said, "How did I let this happen?" No, because I really do believe that we did everything we could, and I, you know, again, I just came up short, and the voters elected another candidate. I'm like everybody else. I was shocked. We're all heartbroken, and he's heartbroken.共和党内满地的碎眼镜。51岁的康多尔，美国政坛打滚20年，7届众议员任内从党鞭做到众院多数党领袖。纽时称赞他有能力调动众院内偏保守议员的力量，又不致疏远共和党主流势力，是接替现任众院议长贝纳的热门人选。这位共和党近年力捧的政治明星，本有望成为美国史上首位犹太裔议长，不料一夕间锋芒尽失，败给茶党力推的政治素人布拉特。This is the happiest moment, obviously, in my life. This is a miracle from God that just happened.谁是布拉特？美国媒体的一致疑问。49岁的他与康多尔背景悬殊，是维州一所学生人数不到1500人的私立大学经济学教授。竞选前在政治圈几乎默默无名，竞选期间也只募得$200,000经费，最终却以56%得票率扳倒了募款金额高达$5,400,000、得票率44%的康托尔。The reason we won this campaign, there's just one reason, and that's because dollars do not vote, you do.
无从政经验的新秀靠什么扳倒党内大人物？华邮分析，布拉特初选期间猛攻康托尔，在华府待久了，立场变得不够保守，诸多议题上对民主党过于让步，尤其炮轰康托尔，部分支持奥巴马移民改革法案的态度，背离了共和党保守派的基本价值，是他逆转胜的主因。该法案如果通过，美国1100万名境内非法移民将逐步取得公民身份。共和党的初选意外已经大幅降低了奥巴马今年在国会通过移民改革法案的可能性。If Eric Cantor gets in, and is re-elected, we are going to have amnesty. Do you believe that?Oh, I don't believe it. I know it is a fact. 查党靠着布拉特拿下成军四年来最大胜利，这股共和党内极端保守势力标榜代表美国草根力量，崛起于美国经历金融海啸后的2009年。当时奥巴马纾困银行业，联邦政府高支出高赤字，诉求反奥巴马的查党不断壮大。2013年，反对欧式健保的查党成为绑架共和党，迫使美国联邦政府关门14天，赔上240亿美元，伤害国家经济的少数力量，而成为了众矢之的。共和党一度以为远离了这股极端主义势力，一年后的初选意外世纪警钟。Look, I think the GOP has always flourished when it's been a party of ideas and it's a party of reform, and also a party that is built from the bottom up. I think that's one of the great things that the Tea Party has always brought to the Republican Party is that fundamentally it's a reform element within a center-right electorate that is trying to remind Republican candidates across the country that they have to be in touch with the voices of grassroots conservatives across the country. 布拉特的胜选，草根力量的反扑。《时代》杂志分析，这透露出一个讯息，即现任国会议员太偏离共和党保守派的基本教义，将在连任之路失利。美国媒体普遍认为，共和党议员为了避免在初选就遭受挑战，将会拒绝与民主党谈判。而康托尔辞去多数党领袖后，共和党势必会选出一个更保守的接任人选。倘若查党这股极端主义势力在美国其中选举后不断增强，可以预见的是，奥巴马想在剩余的第二任期内推动法案将会至爱难行。